是，遵命。哎，老婆又要带闺蜜回家喝酒，我只好献上一道蒜苗炒咸猪肉。谁叫我是优质人夫呢？食材有蒜苗、咸猪肉、辣椒、蒜蓉、姜片。调味料有酱油、辣豆瓣酱、米酒、香油、糖、白胡椒粉。先将蒜苗斜刀切片备用。要注意，老婆不是喝酒喝到肝硬化，而是吃太咸去洗肾。注意哦，咸猪肉真的不能吃太咸哦。记得要先把咸猪肉蒸过，这样才能去除多余的盐分和腥味哦。咸猪肉蒸好，我们先切片备用。接着在锅中爆香蒜蓉、姜片、辣椒后，放入咸猪肉拌炒。再来加入辣豆瓣酱、酱油、米酒、糖、白胡椒粉调味。接着拌炒蒜苗，最后淋上香油，就完成了咸香煞取的蒜苗炒咸猪肉喽。